像这样撞坏道闸杆，到底要赔多少钱？是不是要赔3、4千？今天就来告诉大家，不要再花冤枉钱。道闸杆最常见的就是直杆与栅栏杆，大部分都是铝合金材质，特点是重量轻、强度高。那么撞坏一条杆子，我们到底要赔多少钱呢？直杆与栅栏杆根据长度不同与厚度不同，具体价格可私聊我或在评论区留言。如果撞坏杆子，一定要记得：1、杆子的长度；2、杆子的横截面；3、固定孔距。安装也极其的简单，几颗螺丝的拆装就完成了。怎么样，你学会了吗？还有一些折臂杆、广告杆与空降杆，想详细了解的，可以评论区留言，我会为大家一一解答问题。